目测这里全是住的欧洲人。哎，下一次可以到这里来住啊，我觉得还可以。这里可以游泳啊。其实应该学一下欧洲人度假的方式啊，就一家人在那里聊天，一家人啊，从早聊到下午，可能聊了四五个钟了。人家也不去什么找网红餐厅，也不去找各种节目啊，反正每天晒晒太阳聊聊天，这个日子过得悠哉悠哉的。像这种房子住着更有度假的感觉，虽然它是700铢，我住在那个地方500多铢啊，便宜，要便宜100多铢，但是没有泳池啊。这里你在那里游泳的话，一家人一天也要花200多铢。所以下一次的话，我觉得下一次我们可以找这里来住啊。这里毕竟可以游泳，并且那个房子也大啊。这种 bungalow 住起来有种度假的感觉，不错。到这家餐厅来吃饭啊，因为我们是下午3点钟，现在没人。OK, thank you。我们还以为是没开哦，应该是开着的。这个餐厅我看都是本地人在评论啊，都说这是一家私密餐厅。路过80的人啊，推荐一定要来这里吃一吃。就你如果在80只能吃一家的话，就推荐了这一家。也不知道有没有那么神奇啊，整个装修就非常的复古感觉。一些大的海螺，然后瓷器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古董啊。看的都是一些文物了。很有意思哦，里面就是厨房哦，外面都是芦苇丛。先上了一份蟹肉炒饭啊，60泰铢小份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尝试这种鱼汤哈，因为在那个顾客地图下面的那个评论，大家都在晒点的菜嘛，他们泰国人好像是必点这个菜，所以说我们也尝试一下。嗯，里面是煮的鱼肉，估计也是那种酸辣味儿的。这个是皮皮虾，对，好像也只有这一家才有，其他的都没有啊。这个是200泰铢。哇，这个汤还真不错啊，很开胃。鱼肉也多，然后它一点都不辣啊，它是属于有点酸酸的味道，怪不得泰国人每桌必点。皮皮虾也不错啊，那个肉非常的紧实，好酸呀，尝到很酸。这个是咸鱼炒芥蓝，要开胃我才吃饭，也是很经典的一道菜。这个菜也是当地人必点的一道菜啊，也不知道什么鱼，只要好吃就行。这个还是生蚝煎鸡蛋啊，每次吃基本上都要点，比较经典，百吃不厌。阿罗，巴厘马阿罗，巴厘马，哦，那阿罗嘛，阿罗，哦，这是老板，又是厨师。哦、oh, ，You cook by yourself？ 你 cook 他们自己，就做啦，那他们自己一个人。哦。他们那一个人。
两个人。哦，一个人做，哇塞，果然名不虚传。Good, good, very good. Thank you, thank you. 记住啊，这就是老板，然后饭也是他做的，一个人做。菜又点多了，吃撑了，那个炒饭就吃不了了。总共吃了880泰铢。很赞。这家餐厅也很厉害啊，看样子在85好吃的餐厅太多了。地方虽然小，但是好吃的餐厅不比芭提雅少。这里有个公园，森林公园，这里有秋千。浅滩，很多渔船。听说这个公园里面可以看日落啊，你可以这边的话，海是对着东面的，只能看日出。它日落的话，应该是看大陆这边吧，因为这里刚好是一个半岛，伸向海的中间。看日落的方向应该就是大陆啊，大陆那个方向。这里不准喂动物哈、啊，喂动物的话罚款10万泰铢哈、啊，有点吓人。因为他们这边到处都是猴子啊，只要靠山的地方都有猴子，满大街的猴子，还有狗啊之类的。哦，这里是家咖啡厅啊 ，Bay Camp Cafe。哦，但是好像都没人了，这里好多秋千。悉尼7666，上海2687。哦，离上海这么近。拿着这个高尔夫球杆，怕猴子。这里还有餐厅呢。看着还挺有意思啊，这条路到观景点300米，走在这里感觉有点像丽贝岛，有点像丽贝岛，你觉得不？我保护姐姐，他在公园还是可以搭帐篷的，好像要给个50泰铢还是多少钱？到时候日落就是从那个方向了，这个路看着有点像景阳冈的感觉。哦，原来这里是观景点。那你还能转吗？这里有一块大石头。这块石头好像很多人拍照啊，也算是一个景点。探险归来，也算是探险了一回啊。探险300米。那个景点如果放在国内的话，肯定从早到晚排队。结果就我们一家人去那里，这就是在泰国旅游的体验，确实不一样啊。这个海边餐厅，地上全是贝壳。好高啊！我、哦、那个树巅上站着一个猴子，是不是？一动一动。哦，现在开始在落日表演了。Strawberry。买两杯饮料。太渴，后面。Strawberry。这个两杯苏打水啊。55一杯是吧？对。
这里是景区的价格。还有一个小红书的照片，我今天没有看到比较壮观的落日。Sunset Point， 日落点。马上就要离开巴蜀了，也要回国了。小孩他们的学校马上开学了，所以现在真的有点不想走啊，就是有点恋恋不舍。所以这就是东南亚的魅力啊！东南亚的魅力不仅仅在于这里适合生活。我今天早上在我们住的那个民宿嘛，因为民宿房间都比较小，特别是它还有多人间啊，有很多背包客就主要喜欢在那个公共的区域里面到处闲逛啊。我在那里吃东西的时候，看见进来一个白人小伙，我就打个招呼啊，就随便问他哪里的，加拿大的。我问他加拿大什么地方啊，他说是中部的一个城市啊，我没听明白是什么地方啊。然后他自己说啊，他说不准备回去了，他那边太冷了。另外的话，在那边存不了钱啊，就是因为消费太高了嘛，就是挣多少花多少。他说在东南亚，虽然挣的钱可能会少一些，但是存的更多啊 ，save more money 啊，这一点还真有点颠覆了我的认知哈。要知道，在我们印象里面，东南亚就是花钱的地方啊，要在挣钱很难，更不要说白人了。我就很好奇啊，我说你在东南亚做什么工作啊，居然能够比在加拿大存更多的钱啊？他说他准备到东南亚教英语。因为我以前小孩在泰国的学校里面读书嘛，我也大概打听过啊，因为以前也去那个法语国际学校也读过。以前在法语国际学校那个教中文的那个姑娘，中国姑娘啊，她工资好像是35000泰铢吧。如果是教英语的话，可能老外会高一些，但是我估计应该是不会超过5万泰铢，就可能4万多泰铢，就这么一个水平。应该是也不会很高啊。他告诉我他准备去越南教英语啊，他说在越南的话，基本上教英语的老外啊，起薪啊就是1800美元啊，起薪1800美元啊，并且随着你教学的资历的增长，还有你的那个什么 certification 啊，就是你的资格证啊，如果更加过硬的话，你会拿到更多啊，就那2000美元算嘛，大概就是14000-15000人民币啊，大概就是6万多泰铢。但是他说在越南啊消费少，这样的话他反而还能够存一些钱啊，在加拿大就是完全存不了钱啊。所以这就是一个白人小伙啊，他现在做出了自己的选择，他准备离开加拿大就直接到东南亚啊，不仅来生活，还是来工作挣钱的啊，还是想存一笔钱然后再回老家的那种感觉啊。这一点真的是让我没想到啊。所以说这就是东南亚的魅力啊，毕竟这里是一个发展速度很快的一个区域嘛，也是中国最大的贸易伙伴啊，所以它未来的经济潜力啊也是不可低估的啊。这也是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的外国人啊到了东南亚。所以这也是今天的一段感悟吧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